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 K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是一个开箱，那今天为什么开箱突然之间我又露脸了呢？因为我今天要开一条丝巾，就是如果不是镜头这样子的话，我不能这样子拉出来的话，我可能就没有办法完全的给你们看到那条丝巾的全貌，因为它是90乘90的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先开一些小东西吧。从这个开始，就是我买了一个 Coco Black， 没有任何恰饭，没有任何恰饭，先声明啊，没有任何恰饭，纯粹是一个购物的分享啊。然后我知道大家很多看视频也只是觉得啊，看大家这人又买了什么东西好有兴趣，而不是说真的是要听我安利或者怎么样。我觉得这个就是 Coco Black 一个就是可可粉，因为我最近给我妈买了一个摩卡壶嘛，然后就可以给她，如果有可可粉，它就可以就是混在一起。然后这个的话是一个欧舒丹的一个护手霜。里面的话有一支这个他们就是最基本的乳木果的这个护手霜，你们千万不要去买多5%的那个乳木果精华的那一款，那款它不吸收，反正对我自己是不吸收啊。就是你们如果自己觉得好用，你们就去买，但是如果是因为我属于用护手霜，其实用的还挺多的。我对于护手霜的要求是吸收快、不油腻，然后就是基本上不搓泥。就是不搓泥，然后就是不油腻，吸收快，然后你洗手好几次以后，你都不会有这种紧绷感。有一些护手霜你涂上去，它也吸收很快，但是它也不油腻，但是它毫不滋润。因为你洗完一次手或者一会儿，你就会觉得就是你过了没有多久，你会觉得手又非常的干。这样的护手霜我是不会选的。然后我选护手霜就是一定要吸收的快，然后手不会黏黏的，就是一直好像没有吸收。然后它洗了好几次，它依然你没有觉得特别的，就是好像干的那种。我会选那样的护手霜，然后这支是可以的。还有就是 The Body Shop 的那个一个绿色的那款也可以。我下次有机会，如果你们有兴趣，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我最近我用的一些护手霜。当然也有更好用的，你们也可以给我推荐。就是我用护手霜，就是用了几个比较好用的以后，我没有办法只用一个，但是我用了好几个以后，我就是会只选就是这几个用。然后这个是他们这次出的一个限量的一个，就是也是乳木果底，但是它的味道是水果味儿。然后我闻了一下，就是像那个杏子水果的那个杏子的那个味道，就很好闻。然后我就买了，我其实买了4支，给了我妈一支，给了 Soda 一支，给了猪猪一支，然后就是我自己就是拿一支。剩下的里面就没有什么了，就是一些他给的 sample， 就是一些试用，这个就不看了。然后 Muji 的话是因为我买了一个，就是我买了这个，就这个，对，这个 Kitchen Cloth， 就是这个的话就是一个我用来做茶巾，就是很多人会问我茶巾你选的是，我选的就是这一款，就是它没有说，就一个是它是白色的嘛，然后它这个就是材质的话，它是那种纱布质感，它有点类似于纱布质感，它的吸水性不像那个专业的茶巾那么的强，但是它的整体的质感和就是它的那个就是大小，我觉得都是比较适合我，因为它大一些，我拿壶擦的时候就比较方便。就你看它就是展开以后，它有这样子的，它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然后它展开很大以后，即使是这么大一把壶，我这样去擦它也是很方便的。所以就是而且它清洁什么的我都觉得就很简单，因为它的这个材质是比较天然的材质。其实有一些吸水巾它的材质是有一些纤维在里面，它是有一些化纤之类的成分在里面，我自己不是特别的，我觉得纯天然这种我会更加的喜欢一些。这个只是一个个人推荐啊，没有任何别的。然后那好，接着就是给你们看你们最喜欢的那啥。这个的话是，这个是一个啊，这个是小票。这里面这个是一个那个就是他们的卡包，这个是给的赠品的香水。哎，我真的有好多这个。然后这个是那个叫什么橘光那个香水的一个身体乳。我先给你们看这个身体乳吧。就是他们家身体乳就补货就补到一个这种东西，我真的对于他们家的补货，就是你们还是不要补了。所以很多时候大家觉得爱马仕什么故意不卖给你，不是的，他们就真的是有时候真的是没有。它是叫菊彩星光是不是？
这样的一个，就这个罐子的之前我还买过一个是另一个香水，它那个香水叫什么白富美香还是啥的，因为那个时候他也跟我说那个你有没有试过，我说没有，那他推荐了我就买了，反正就这样子。因为身体乳反正我是一直要换味道的，就和护手霜就是我没有办法只用一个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他们家的一个卡包，因为我的那个 mini Kelly，我需要一个卡包。然后我之前给我妈买的那一个的话是一个类似于松柏绿吧，是一个松柏绿的一个羊皮的一个这个卡包，这个是 Kelvy 吧，这个系列是 Kelvy 吧，但是它那款的话就是因为我要放硬币或者怎么样，它这个的话就是多一个盖子的，这个叫 Doll 还是啥的那个，是叫这个名字吗？它就是 Kelvy Doll 那个，然后这个是奶昔白。这个颜色其实比较难拿，就是包上比较难拿，但是卡包我觉得你们碰到它就是很简单。然后这个皮质应该是 Epsom 皮的一个，它就很简单。但是它这个卡包应该还是很能装的，我记得他们有测过，说装个14张还是10几张卡都是不成问题的。然后反正我用小包的机会还是比较少。然后接着给你们开这条丝巾。这条丝巾那天买的时候还买了一个指甲油，我想送给我妈。我自己是不涂指甲油的，因为你们知道我是做茶叶的这一行，如果我的指甲上五颜六色或者特别夸张的颜色，我觉得对于泡茶这个事情上的感官来说不是特别好。因为泡茶这件事情，我自己的感觉是一定要越来越就是一定要清淡素雅，就是越来越要往雅致上面靠，所以我不太喜欢一个手伸出来全部都是闪闪的那啥。我不是说那样闪闪的不好，只是跟我觉得跟茶叶的氛围不是很配啊，就是没有 diss 的意思，真的没有啊。我也觉得闪闪的非常漂亮，但是因为我职业的关系，对吧？就是大家懂，它就是这个颜色，它这个是90的一个。90的一个色号，然后它是这样的一个颜色，一个这种古铜色，对，一个古铜色，然后它是有闪闪的在里面的。我上手给你们看一眼吧，算了，我还是不要上手了，就是你们有兴趣的可以去店里试一试。这个我当时看了一下，它的非常闪，我觉得如果是夏天你涂个脚呀或者都挺漂亮的，因为很显肤白。然后这个就是它今天的这条丝巾，我觉得有点暗。嘿 ，hello， 有点暗。这个就是它那个季度的，感觉好像是最火的一款丝巾吧。它是叫云想国度吗？永远记不住丝巾名的我。这个的话就是这样的，给你们再看一下细节。这边是2只兔兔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我记得是有一个爱神丘比特，对，爱神丘比特，然后射中了一对年轻的男女。你们看下面这边，看，它细节满满，然后很多，然后它又有一些动物，还有一些飞的鱼，蝴蝶翅膀的鱼。我特别喜欢蝴蝶，然后它蝴蝶翅膀的鱼我觉得也很有意思。然后这个颜色我选的是灰色的，比较灰色，就是视频里面看好像视频里面你们感觉比较寡淡，但是实物其实它非常的漂亮。它实物的话，就是它实物看起来就非常的雅致，然后呢也没有说觉得特别的寡淡，但是视频就有一点点看上去好像不如别的颜色绚烂的好像好看。但是我当时看照片的时候，我就是喜欢这一款和另一款好像是橙色稍微多一点，但是底色也是白色的那一款，我就喜欢这2款比较清淡的，就是可能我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人吧。然后给你们稍微看一下这个情况，对，就是它也非常的百搭。我这件衣服今天不适合戴围巾啊，但是你们自己就可以自己去搭一下，就是这样子的，或者怎么样自己去搭一下。就是我不是很会打丝巾，我主要是因为觉得好看，这个设计我喜欢，我就会买的。
然后我妈也可以戴，所以说我对于丝巾只要有喜欢，我现在是会买的。我还看上了那个叫青娘花衣的那一款，就是一匹马，但是它的造型就是它全部是花堆砌出来的。但是那款要定的话，就是我不知道它哪个颜色会来，我定了一个黑色底白色线条的和一个粉色的，那2个我是比较喜欢，我就看到时候哪个能来我就去看一下。然后，真的很可爱，真的好可爱。这2个小兔兔，然后这边一堆的企鹅，还是黄色的企鹅。就是我其实特别喜欢这种是动物，但是呢，它的颜色又不是你日常能见到的，就是又萌生那种就是童话感。因为现实中能看到它太写实吧，它太写实也不是不好，但是我觉得如果它是现实中没有的颜色，或者说鱼长了一个蝴蝶翅膀，特别有种梦幻感，特别有种童趣，所以我就特别喜欢这种。就之前它有个动物之城还是什么的，那个也是它里面的动物看着好像很熟悉，但是它都不是说真实存在的，就很有意思。反正不是现在我们经常能看见的这种，就很有意思。有可能别的地方存在或者以前存在，但是现在我就没有看到，我就觉得很有意思。就像我买长颈鹿的那个，我颜色也会选的更加的就是和现实不太一样，就稍微有太写实的，我个人就还好，就是不是说不好看，只是个人喜欢的问题。那好吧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投币点3连，关注我一下，你们的支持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爱你们哟！下次再见，拜拜。